欢迎收看我不喝拿铁频道，今天要去介绍手游 Free Fire， 我要活下去。如果没有订阅拿铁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，打开通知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新的影片通知哦。好，今天这集的话呢，会跟大家分享一些新的套装跟涂装，还有一些联名活动的周边。然后首先呢，先分享一下刺客教条的一些物件的部分，每个伺服器出的时间不一样啊。然后其他伺服器呢，已经有出一些像袖剑之类的东西。然后不确定你们看到这一集的时候，台服会不会已经出了？首先我们先看右上角的联名活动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登录奖励呢，现在是这一个刺客教条的背包，是我们的登录奖励，就是在3月12号登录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拿到这个背包。然后等一下可以看其他伺服器它的物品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台服的话，现在有个刺客学员啊，就是完成后呢，你可以拿到刺客教条的滑板。然后接下来转蛋的部分，你可以看到台服这里的话，必中轮盘是长这样子，然后可以中现在这套服装。好，再看右边的这个公告栏啊，这边有一个任务，就是击杀50个敌人啊，你可以拿到新的猎隼的涂装刺客教条。我个人是觉得看不太出来差在哪里啊，也其实跟现在原本的猎隼长得还蛮像的，然后只是把它变得像老鹰一样，因为猎隼原本是长这样嘛，然后现在活动的部分的猎隼是长这样子，好，就变成一只老鹰了，从猎隼变老鹰。然后除此里的话呢，就是有这个刺客飞刃，这是目前台服的活动。好，接下来呢会为大家分享其他伺服器的活动啊，到底差别在哪里，会在这一期跟大家解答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到是泰国伺服器的部分，右上角的活动的部分呢，登录奖励就不太一样，登录奖励他们这里不是背包，是幸运转盘的转蛋券两张，所以我觉得台服的奖励算是比较好啊。好，必中轮盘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吧，必中轮盘的话不太一样，是他们服装有搭一个滑板光明法器，再呢还有表情动作，我们没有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国外服这一次的保底转盘必中轮盘啊比较好，因为他们有动作，我们没有。那可以看到这个动作的部分呢，使用这个袖剑呢刺杀一个稻草人，然后最后呢做一个帅气的动作。只是这个服装看起来不帅，因为我在泰服没有拿到服装啊，就只有拿到这套而已，没有比较帅的服装，有点可惜。总之是一个稻草人啊，然后做一个半旋，然后落地。这个动作蛮帅的，如果换别的服装应该是没问题啊，应该是在 MVP 动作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个超级帅的动作给大家看。泰服的地中轮盘物品比较好，台服就好，不用多说了。而且他们这还有一个是快递盒，然后两个涂装，一个面罩。好，总之来讲每个伺服器办的活动不一样啊，这个其实大家应该知道，那就照这样吧。那这边刚刚之前有分享过杀戮百鬼，他们这边有搭这个忍者行囊，所以我觉得泰服他们在轮盘的搭配真的是搭得很好啊，就会看得更想氪啊，所以希望台服也能跟进啊。好，右边的活动的部分我会简单看一下，有些打不开，有可能是因为不同伺服器的关系。那我这个账号主要就是拿来看新东西，好，这里可以看到一个新的东西，很像是那种视觉系，有没有？美国有以前那种电音视觉系里面的风格，然后这叫变态小丑啊。穿戴的时候可以隐藏，就是外观，就是你不会有其他头盔跑出来，非常的可怕，舌头吐出来，然后呢，头发是庞克头，这看起来很挑衅，这个脸看起来很挑衅，光被他击杀你就觉得是个很挑衅的行为了。然后这边有个服装是伟大冠军。它上面是刺青啊，很久没有出刺青上身了，终于有件新的了。好，这给大家看一下，然后还有个像是奖牌一样吧，冠军腰带。好，这套我觉得蛮特别的，感觉很嘲讽、挑衅，看起来很讨人厌，就这个臭小丑的脸。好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活动，就是有这个服装啊，骷髅头，这很像什么复活节之类的，可是我觉得这套蛮好看的，我喜欢它的衣服。他的衣服跟裤子都很帅，还有鞋子，有个人还蛮喜欢裤头黑暗风的一些服装啊。这套真的很帅，这套台服不知道什么时候出啊，希望可以赶快出，这个真的是不错。然后他其他服装就是之前有出过的，然后他这个一样是抽箱子拿到啊，就是说你要抽箱子的这个币，然后呢100个就可以换这套服装组合包，这套真的是好看。好，接下来刺客教条这边活动的话，他们之前一样是可以拿到滑板啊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时间表。时间表大致上是12号、13号会有比较多的活动啊，
然后最新最漂亮的那套应该也会出啊，就是刺客教条联名那一套服装应该也是12号左右应该会出啊。然后他们这里的话呢，他们的刺客飞刃是厨子299钻就有了哦，因为这个币值不同的关系，所以每个伺服器一定有所差异啊，就仅供参考吧。好，他们这里的话应该是击杀50个敌人吧，你刚刚可以拿到刺客教条的宠物涂装，这个就是猎隼的部分，变成是老鹰。好 ，P90 部分呢，刺客教条的涂装就是在完成游玩150分钟以后，你就可以拿到 P90 的刺客教条涂装。好，这涂装我在直播场有分享过它的属性了，就是射程增加一个，射速增加一个，精准下降，不算是很亮眼的属性啊。不过如果对于无氪金的玩家还是蛮实用的哦，就毕竟它还是有增加一些。射程跟射速的部分啊，然后可惜是没有加伤害跟加可能比如说穿甲之类的啊，所以这把枪如果有氪金玩家应该是不会选择拿，你可能会拿其他更好的属性，然后这把就是给无氪金玩家可以去拿一个漂亮的涂装来玩一下。好，大致上来讲呢，这是太服的活动跟新的套装，然后跟大家分享，那我们一样看一下模式，他们有多少模式。好，那模式还是一样多，我们大概两三张地图啦，算是比我们多。好，我们再来要看下一个伺服器。好，现在看到的是印度尼西亚，就印尼伺服器啊。然后这边很多玩家问我说，拿铁怎么转伺服器？我先讲一下，不推荐大家转伺服器，因为转伺服器你所有东西你要重新累计，就等于是一个新的账号。再来就是它可能有一些语言上来讲，你可能没有办法跟其他国家人去沟通啊，因为毕竟你。如果你在台服玩习惯，你忽然间换其他伺服器，你可能原本的习惯都没有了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个空的账号，所以不建议大家去玩新的伺服器啊。然后仅供就是让大家来参考看，说每个伺服器有什么新东西，我觉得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说你要加入其他伺服器的话呢，你必须重新创一个账号，对，就是比较麻烦一点。好，再来我们就来分享一下印度尼西亚呢有什么活动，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商店。好，商店这边其实差不多啦，这边就是一样的东西。我们看转蛋，好，转蛋的部分你可以看到他们这个奖项方式不是用必中轮盘，他们是用选择大奖跟二奖去抽。好，这个抽法其实的方式，最后的钻石数我记得也是差不多在3000钻以内啊。然后你们可以看到他这次有这三套服装，对，这张服装我觉得台服好像有些是有那个魔方吧，魔方好像可以换这样子。好，我再来讲呢，他这套是这样子拿到，然后下面有一把时空禁忌复刻，对，这套我不知道台服有没有放，我们就仔细看。总之这边还有一把时空禁忌也可以选择。那二奖的部分呢，这边就有挑衅动作、凝胶护盾火山，然后跟背包，还有一把 AC80 的涂装。在印尼服的话，现在已经出了这个袖剑了。袖剑的话呢，就是在刺客教条里面非常重要一个武器，它平常是藏在袖子里面的，然后它在暗杀敌人的时候呢，剑会跑出来，就会弹出来，然后其实它是有特效，你们仔细看哦，它在挥的时候呢，会有一个类似金属切割的画面，叮叮，所以它有稍微有一些特效存在，然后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啊，因为毕竟它呢比较像是刺客暗杀的武器。它不是像我们平常的那个拳头特效，是整个包覆拳头啊。其实我个人还蛮喜欢的，因为一直以来我们的拳头特效都是包覆整个拳头嘛，从来没有出过就是在拳头，就是在你手的侧边是一个武器，然后它不会那么亮，所以说它会变成说有一个效果在。然后再来，其实它身上是有包覆一些特效的，看到有类似红色的特效跟类似气流在移动啊，大家可以简单看一下。这个袖剑的部分我之后会抽啊，然后就给大家参考一下，这个是袖剑的实际展示画面。好，在其他东西也是有介绍过了。然后这边有一把新的武士刀，金篓传承。哦，金篓传承的部分，这把台服应该是没有出过啊，没看过。这把我觉得很帅，它是已经改变了武士刀原本的样子了，多了一个刀柄，就是比较亮的刀柄。我把它放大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其实是一个骷髅头。有没有？然后有点这样看是有点反过来啊，就是上下颠倒感觉。然后眼睛冒着熊熊的红色火焰的骷髅头。哦，这把很帅，这把我一直觉得很像什么海贼里面会拿着武士刀之类的，或里面的武器。
好，这把到时候台服有出的话，我应该会想要抽金斗传承武士刀。好，其他东西都差不多，我就不看了。再来一样看这边的登录奖励，他们这边有些东西还没开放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总之登录奖励的话，台服真的比较好哦。这边还是要讲一下，台服是背包直接登录就有了，他们顶多就房卡而已。所以其实每个伺服器在规划活动的时候呢，都不统一。我真的觉得官方可以统一啦，然后看怎么样的配比是对玩家来讲比较好的，不然其实有时候会有落差感，就玩家们之间会讨论，对啊，就会讨论说，哎、欸。哪个伺服器东西比较好，哪个伺服器东西比较烂，这是大家玩家一定会讨论的东西啊。所以我觉得，Free Fire 的官方自己要去思考一下，要不要去调整。好，再我们看一下有什么 物品吧。这里的话可以看到，袖剑的一个展示画面图，这个之后应该台服也会显示。我不知道你今天看到这一集的时候，这个袖剑出了没？总之来讲呢，袖剑它这边有一个看起来很厉害的显示画面，可是实际上刚刚看好像没有这么漂亮，有没有？它看起来好像是这个特效超明显的，然后其实是这样子。好，反正到时候拿到的话，我们再来测测看。或许刚刚那个展示不准，因为我现在这个伺服器我没有氪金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测。好，在这边有个信仰之药，失败的信仰之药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很可爱，这个是充值140钻就有，然后台服目前还没有出。好，信仰之药我不知道大家在游戏中有没有玩过了，总之去找到高塔，我之前有拍影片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他就是往跳起来就直接跳地板，也太痛了吧！欸、这个对女孩子很伤啊 ！Oh my god， 我看了都觉得痛啊！这个有没有 MVP 动作？然后用这一个会笑死人，就会觉得好痛啊！这个重力加速度压地板，如果下面有草堆还 OK， 没草堆，你们的人会先扁掉。好，这个140转，只是这是印尼服啊，台服不知道到时候出来的时候会是怎么拿到，不确定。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。刺客教条现在有两个动作，对不对？新动作有两个，其他东西差不多，没有什么影响，我们就简单看一下吧。好 ，OK， 应该是哦。然后这里的话，他们有一个埃及的服装，台服好像没有出。你们现在看右边这个埃及服，埃及服它长这样，其实这套我也觉得蛮像有刺客教条里面的风格，因为这个面具，这面具其实我觉得很帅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鹰眼啊？鹰眼之前有一个浪人套装，鹰眼有一个浪人时期，就是他的家人被萨洛斯解决掉后呢，他后来到日本东京去当杀手啊，当浪人，然后他的面罩就长像这样子，所以说这套我觉得可以当浪，可以搭出浪人的感觉啊，哦，有点希望未来 Free Fire 可以跟漫威合作，那我们就可以拿到一些漫威的服装，像蜘蛛人服装，然后这边的话还有一个面。连彩哦，这个连彩好像在写什么？深红陷阱，对，为什么把这些链搞成这样？然后帽子，星星帽，戴绿帽，服装，这套台服是有出啊，没有什么印象。哦，这个火的衣服，以前台服刚开始超爱出这种 T 恤，一大堆 T 恤。再我们回到我们台服的画面吧。回到台服的画面了，台服的话也会陆续出很多刺客教条联名的东西，或者是一些新的物品啊，我们可以期待一下。这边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刚刚讲的那个袖剑啊，其实它很适合搭一套服装。这个袖剑其实跟这个搭起来应该蛮适合，因为这个就是如果你之前有玩，有玩过《仙境传说》啊，你知道曾经 Free Fire 跟《仙境传说》过联名的话，你就知道其实。类似袖剑都已经出过了，所以如果你有这一套的话呢，你袖剑就不用出了。你们看是不是很像？它就是一样在手的地方，然后袖剑加上去的话，可能会叠在一起吧，不确定。那我之前还蛮喜欢这个刺客教条十字刺客的服装，因为之前有玩《仙境传说》，很喜欢刺客。刺客他的攻击速度非常的快啊，暴击啊，分成敏捷刺客跟暴击刺客啊，总之来讲呢，非常的帅。然后还有什么？十字荼毒刺客还是什么心灵震波刺客之类的，反正就分很多啊。然后我就是很喜欢刺客这个角色。然后这是袖剑，如果抽到的话呢，我想会拿来跟这件搭看看搭起来如何，再跟大家分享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颗服装的部分，他手上是有冒烟的，有没有？很帅吧？然后还有女生的，女生我之前有分享过啦，所以一样是刺客，这套也是很帅的。这套我相信很多玩家应该也会蛮喜欢的吧，毕竟是刺客，一个是外国刺客，一个是。算是日本刺客，不同的风俗民情就分享给各位。
好的，今天呢就快速跟大家分享一些新套装跟一些新的物件，还有一个每个伺服器的差别性在哪里，就是奖品的部分不太一样，那还是一样仅供参考啊。那未来还是希望 FIFA 有些活动可以同步啊，奖励的部分呢，有些伺服器比较好的，要不要跟进呢？拜托就跟进一下吧，这样我们可以拿到更好的东西啊。相信玩家的想法应该都是一样的。好的，今天游戏分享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喜欢哪天影片，可以帮忙喜欢吃订阅打开通知铃铛。后面我会去教 FIFA 的攻略情报，也就订阅 YouTube 主频道、副频道、玩具频道、哪一频道，最后 Twitch IG 粉丝团搜寻我不喝哪铁可以找我了。也谢谢你们的收看，我们下游戏见喽，拜拜。